不离当下，解悟能。解悟能就是你不能离开这个时候，真实者当下，你去体会你心中的根本的性能。不离当下，你去了解悟能，解悟能。那这边就再把猪八戒讲完。西行已然师徒三，从此西行已经师徒三个人了，体相的已经具足了。老猪带耙欲还家，虽然他是竹会的，牵着九有耙，但是当下就是你的性能，你老猪就是用的，你这老猪带耙，当下你可以回到家，请正视老猪带他的那个耙啊，你不要以为是九有拿那个耙，那一些感受当下就好像镜色现前，就是种种有情感现前处。种种情境现前处，但近色的情境现前处就是你的境体，就是当下还家处啊，当下还家处。真阴纯阳互行主，真阴就是猪八戒，纯阳就是孙悟空，就真阴纯阳心主就是唐三藏，就在体中，它是纯阳，它叫做初照，所以叫纯阳，所以初照一定是要动。在相中，它已经开始流眼，流眼叫做真阴。真阴现前，其实它都是哪里现的，心主中现的，所以真阴纯阳清楚了，护心主。日出遥看早红霞，那从此以后，在你心性发明之处，你睁眼看它，其实你不必看到西天的红霞，日出当下早已不看到西天的红霞，你日出当下也是红霞，不必一定要因走完西天才看到红霞，日出当下早有红霞的种种。一就种种的作用现前，就是智慧现前。下面，大觉必觉，觉为用。大觉必定能觉，但觉的现前的时候，就成了种种作用，种种的信用。信用觉明力感通，在这个信用现前的时候，那个觉明，那个所有的在信用中说觉，那个觉明，你会发现它有其，它能够成就种种事情的力量。它力感通，它能够通一切适用事情的事，是通一切适用力感通。凌霄殿前卷帘将，这个沙悟净以前是凌霄殿的卷帘将。凌霄殿是什么意思？就是你大觉心性，霄叫做气氛，气，凌霄叫气，大觉心性随气现前处。我们以前讲过那个叫太极以上，对吧？刚开始叫太一，太一就是气。心中随元气现前了，气动，那元气现前是最你心中最黎明的开始，那是凌霄殿。但是就在那气动的时候，那卷帘是什么意思？帘叫开遮相，你懂得开遮，开遮着，开着叫做开宣，或者开许，开宣宣布开许，遮着叫做止跟至。你在这个所有的性中的开遮。每一个性中就是你打开的时候，它一定有能够成就所种种住，在每一个作中，它一定有什么止什么止，它是止住在哪种因缘里，或止住什么样的作用，或者它在正在现前之种种的一些行为行仪，它是在为什么制，这个是制就是制裁的那个制，在行部。所以你看到那个试用现前呢，就是开遮相。所以开遮常常用在戒律中，叫吃饭开遮，就是开遮相。大觉现前的时候就是那个帘子，帘子管开遮，但是它会叫卷帘将。卷帘的意思，虽然帘子是管开遮，但是它只是要跟你提名，它是开全部大觉心性的开相，开中而能现种种遮，因为心性开处就能遮住暗，就是遮住暗昧，心性开处就能够遮，就是在法中开处，它就能互相怎么互遮互开，这就是心性作用适用的现前处。所以离掌开遮是地功，在你这一念之中开始离掌一切行为的开遮，是什么地功？就是心中的根本的这个功德主，就是像我们讲的地主庄严，这个叫世界主庄严，是这个地功。那这个故事上，沙悟净就是卷帘将，他在凌霄殿是玉皇大帝啊，是地功。就在世地宫时候，神和岂能容气魄，正是开遮适用现前处，也是什么？也是你所有的一切智慧神功妙用现前时，神功妙用现前时，
现在就在开车当下，就是神功妙用现前时，所以叫神合。神合就是说一切适用的智慧现前处，神合。神合呢，就是在哪里？就是故事讲的王母娘娘蟠桃大会大宴众神，大宴众神的时候，其实你要仔细去看这个《西游记》啊，你会发现这三个人从来没有逃过王母娘娘，他们都是蟠桃会上出事情的。孙悟空偷吃蟠桃，对吧？被开始大闹天宫的，然后猪八戒是蟠桃会上喝醉了，去戏弄嫦娥。沙悟净是蟠桃会上打破一个酒杯，贬下凡尘。那打破酒杯这个毒成啊，你写这个太那个天庭太不讲情理了吧？这里就告诉你，蟠桃会是什么意思？盘着就是盘踞的盘，盘这个意思，虽然是一个虫在一个翻呢、啊，但它就是盘踞的盘，众缘集聚处，所有这些功德才与集聚处盘。桃呢？桃它取一个木字旁，木就是长生意，是一个兆，兆是。人占能谱的那个占也叫做迹象，就一切成人生万法的迹象现前处。照还有一个意思就是什么？就是一切树木，树就是数学的树，一切众数现前时，最大的数，最大的数学的那个数，树木最大，像我们讲的最有最数，要算到阿拉伯数字最高就叫照，一照就到照，树木最大的地方，那就是你根本心性盘踞，一切众德才一聚集处，叫蟠桃大会宴众神。你心中的那个能力现前就是蟠桃大会处。为什么叫王母？王母就是你这一念心中开始可以流眼欲化处，那叫王母。这已经好像就是类似我以前讲的那个女娲，她不讲伏羲了，她讲王母，在欲化上面讲王母。所以有的时候我们讲女娲，也就是我们的元祖；有的时候说我们的祖先是伏羲。有的时候说祖先是女娲，所以在这边讲王母，就是你自信之中能够开始孕育万物当下。你能孕育万物当下，也是你所有的一些功德智慧云聚之处，叫做蟠桃大会宴众神。就在这个时候，你岂能容气魄？就是心气魄，懂吗？岂能容你容气魄？所以不是打破个酒杯就把你贬下凡尘。就在你神合当下，明明是功德具足处，一些随足的所有的种种差别叫气魄。叫做盏，就叫琉璃盏，叫玉盏，盏就是酒杯，气魄，心气魄。所以那个故事里面讲说，这个卷帘将打破那个琉璃盏时，众神就是散去，就是荒散，散掉。什么意思？明明你是心气之中的作用，智慧云集处，你要是这个云集的心气破了，所有界神功妙用一时散尽，对吧？吴承恩就是这样写的，故事就是这样写的。荒散散尽，众神都散光。神和前人容气魄，所以玉盏碎覆流沙河。这个盏中本来是盛酒的，这盛酒的意思就是刚刚讲它能够成群圆起成种种作用，都叫酒。玉盏碎覆破了以后，它就覆在流沙河中，就是为什么叫流河？从此以后随逐河流啊，随逐河流。流沙河，河字叫做淮阴引渡，河叫淮阴引渡，从此堕在这个阴相之中。引成种种作用，怀就是怀抱的怀，阴就是阴天的阴，引就是引开的引，渡就是六渡万恨的渡，怀引渡叫做河。就是你不知道那个心气了，你就随逐种种阴相之中，随逐种种的度量中，怀引渡，随逐种种的河，本来是一个大海绝海中的妙用，你却随逐在种种差别的性相中，叫流沙河。那为什么叫流沙？其实它本来是你性情的横沙贯德，你不认它时，它就是遮覆人性的种种流沙，你踩在上面就把你淹没了。流沙本来是你性情的横沙，你不是它时，它就是什么？它就是命是人伦、命是智慧的流沙啊，那河中叫流沙河。赤脚月斑超行点，但是在这个上面，你要是真正知道，赤就是取其肾阳之色，阳最肾的色。它本来是阴，但你要知道那阳就是阳刚的阳，它是照最盛的时候，那叫赤。你要知道那个性体中，他们能够怀疑引渡当下的根本绝照中的肾阳相，在这个肾阳相，你可以看到那个脚叫做迹象，一切功行、一切步履都清清楚楚。你只要知道这个道理，你这一念心就什么，就不会受现前的行点，就受它的极致。为什么叫月斑？月斑就是它不受世间业力的排列。
他不再受世间的所有一些业感的节制。你只要知道赤条，所以当沙悟净要被推出去斩首时，就是赤脚大仙突然跃搬出来为他讲情，对吧？免去刑典，但是打下凡尘，这意思就是你虽然那个力量是你是往下躲的，但是你要真正懂得根本觉明的那种阳，就根本觉明的赤圣那个相，那个步伐，虽然是其现前都是世间感受的节制跟他的布列，但是你却能够跃搬而出啊，跃搬而出。纵然你能够懂得这个跃搬而出，可是流到世间还是翻身。虽然赤脚你能够知道那个性，可是翻身见现前时，你知道那个性，可是性在作用当下就叫翻身，翻身现前时却有障神波。所以沙悟净就在这个流沙河中，他就在杀身害命啊，世人啊，翻身却有障神波。弱水三千如华尘，已经变成了何用？刚刚讲的阴就是引渡相，阴就是水相。但这个水是什么水？这个水是从此本来是大觉的性净之水，可是却变成了你从此以后随逐的世间业感的种种河流。所以这个水叫弱，因为它起身不了种种正面的气势，叫弱。所以弱的话，这什么？连一个芦花啊飘上去，芦花这么轻，都往下沉。吴承恩写到这边的时候，他就写一个偈，好像就是弱水多少什么芦花沉啊，就是连花都沉，何况你想要渡河多难，这个河太难了，你根本就渡不了，所以这个唐三藏渡不了。所以弱水三千芦花沉，本来是性净之水，但是每一念起处，哪怕是如芦花那一同样的那么轻的那一念，你都会沉在这里，成为业感，叫芦花沉。用滚河沙夜而生，在性用现前处，你就滚在这些河沙里面，不断的执着这些业感，叫夜而生。所以叫做沙悟净最初现前的时候，他还不叫悟净的时候，他就是在这个上面滚。但是在这个上面，你要怎么样能够回头呢？只要悟到你根本性中的清净，就能回头。所以最初，他在故事里面讲，跟那个唐三藏讲说，所有的人到这边。他吃人以后，骨头啊放在河上，骨头就往下沉，绝对没有办法浮上来。只有九个人死，因为他没有说的是他吃了。九个人死以后，骨头是浮在河面的，骨头是浮在这个流沙河。这个流沙河叫众生业海，谁的骨头能够浮在这个上面？只有无学的人，无学，证得无学的人。所以无学有九无学。无学啊，正德无学啊，正在查佛学之类，就九无学。九无学当然他就不在世间说他是形体，但是他毕竟还有他过去的一些事迹行仪。你不讲实体了，因为形体，因为他已经离开尘间了。无学之中啊，像阿罗汉无学，无学都已经是离开世间尘间，不讲他的形体，就讲他过去所遗留的事迹。所以叫做骨落九窟，就一个骨一个骨，骨头的骨一个骨。只有这九个窟窿，他把它串起来挂在脖子上。所以为福，你想要在这个河沙福，你只要学这个无学，在这个性海的河沙这么众生业海之中，他念头都往下沉，任何念起来都往下沉，沉在这个业感中的这种业障之中，你只要学无学久，他同样就超越这些众生的业海，超越众生业海，众生的业海不能沉没于他，就是这个自信。叫九窟相挂罗汉针，这个九窟相把它挂在脖子上，挂的是什么？是挂的真正罗汉的真性。但是他那时候还不能够体会那个真境，所以他只是挂在脖子上，表示他脖子已经有这个九窟在护。那个时候，他虽然在河沙里面叫九窟相挂，这是什么意思？这虽然你还不叫做真正叫做悟净之时，现在我们念念之间都在九河，就这个河沙之中，就不断的在念念向下形成。你要把这个学习九窟，这个学习儒学，学习这个僧人的这种功德，念念之间在你向前挂起啊，念念之间要发心向学啊，能出家的叫出家僧啊，不能出家叫做净士男净士女啊，九窟向挂。罗汉真啊，画的这个真性啊，才能够保你不沉啊，保你不沉。大悲可寂明晦暗啊，这里面就要讲故事了。
这个孙悟空因为实在没办法打败沙悟净，孙悟空没打，这里反而就在打沙悟净的时候，孙悟空没打，和猪八戒打，因为孙悟空纯阳嘛，猪八戒跟这个沙悟净就是阴啊，他们两个打，所以沙悟净这个猪八戒打沙悟净的时候，沙悟净就躲在河里啊，明明你是阴，我沉在水里就打不到我，就往下沉啊，这个你往下不会的那还抓不到他，这个故事就是这样。就这样写，就是你看心性就是如此啊。就在这个时候，孙悟空这个唐三藏就叫孙悟空去请大悲观音，请观音他没办法渡，观音就叫他的弟子叫慧岸，慧岸啊，去在故事里面就是讲他就是托塔天王的第二个儿子，一个儿子哪吒，一个就是慧岸，慧岸有个名字叫木叉，木叉其实在佛经上就叫做戒律。就是戒律，吃木叉，我们受戒就知道叫木叉，但是唯有木叉能够什么？能够施你达彼岸，所以叫慧岸。不持禁戒，不会施你达彼岸，所以叫慧岸木叉。所以大悲可记明慧岸，教育慧叫慧岸来，明慧岸派慧岸，那意思也叫你明白慧岸，你要慧岸，你懂得如何过这个流沙到彼岸去，你要持木叉戒。是木叉，所以他又叫木叉。太医不治九宫安，所以观世音又给了慧岸一个葫芦。那葫芦是什么？葫芦能载水，能沉水，它也能够沉浮。葫芦又叫瓢，葫芦能做瓢。所以自古就有一句话叫“弱水三千，一瓢一”。以前就讲过，你再怎么弱水，我就是看你那一瓢，在种种千差万别的种作用上，我就看只取那个性，只取一瓢。所以他就破你种种千差。所以他这葫芦叫做太医葫，这个太医是我写的故事，就讲那个葫芦交给那个木叉，交给慧岸，然后叫他把沙悟净的九个骷髅头拿下来排成九宫，葫芦放在九宫中间就会变成一条法船，可以载你师徒渡过流沙河，啊，这就表示这个自信之中的太医葫，他能够在弱水之中，他不取着于弱水，或者是它能够盛装承载弱水，它放在哪里，盛装在哪里，它能够运度是什么，这个九宫，九宫安，九宫就是什么，九界之中，宫就是主，九界平安或九有平安，九宫安，九界讲到是九法界，九有讲到是有情界，但是都是九宫，九宫安，你只要放了太医壶，九宫都安，你只要在九宫上面知道那个太医壶，能知道那个一瓢饮，知道那个太医，他就是根本的医，他能够什么？他能够凭九宫之性，九宫啊，叫九宫安。九宫你看在八卦之中就排列这个九宫，这个九宫起种种变化，是吧？起八十一变啊，八卦之中就是在九宫，九宫就是在众生的种种有情的变化里啊，业感变化里。太医胡治九宫安，八百流沙收悟净。流沙河是八百里，但是这八百就告诉你。像华严经讲的瘦身愁林，愁林呢，就是大众缘现前所动感觉的瘦身，众生的瘦身愁林，它是一念一刹那中，不是一念一刹那中八百生灭，这八百生灭就像流沙，处处生灭，就像细沙一样，就在这个一念八百，就一刹那中八百生灭之中，你要收在哪里？收悟净。知道这些受身当下刹那种种变化当下，你完全要收在自信的根本，体会到自信的本来的性境当中，那就是木叉，所以叫做木叉用护乘法船，所以木叉就跟着那个四个师徒坐的法船到了彼岸，这是故事，表示你要乘法船，常常心中要能懂得那个大悲根本一体的观世音的根本同体的性中的性一，那个性一就是好像那个太医壶，它能够承载一切众生的业感的这些这个秽水承载，然后它能够安抚九宫，然后在这个上面因为懂得那个太医，所以在任何形象上面就能够启程木叉戒，启程种种这个心中的清净持受啊，然后木叉用护乘法船，然后沙悟净还有一个杖，他其实他不是拿那个什么铲，那铲子是后面画的，整个故事里面讲的是他持一个杖，那个杖叫第一义宝降魔杖，他叫降魔杖，我讲这是他是第一义宝，为什么？因为沙悟净自己他都讲他那个杖啊，
不同一般凡间的障，它是梭罗树，说了释迦牟尼佛那个涅槃所就是梭罗双树，梭罗树叫做坚固，所以坚固不坏叫梭罗。梭罗树它中间还有一条金柱的心在里面，里面还灌了个心，灌了个金心，梭罗金心是它那个障，表示你根本你要。你这个境界，因为这个境你要什么？你要依持什么？障也有依持相，你要依持你根本坚定不坏的这种持戒的向境的愿力，跟你那个金心，金心啊，金者是随缘可以变，金者呢性柔软，它可以随现缘，但是它必定坚固不坏，叫梭罗金心。你要是真能依持，不是梭罗金心的障，它可以帮你打破一切过去的业感，打散一切业感。所以梭罗金心起凡常啊，它起是凡常，它不在凡常中。对治为人生信解，这一些对治都是对人的。刚好这个今天给我法师问那个四悉檀，四悉檀就有个对治悉檀跟为人悉檀，让大家有世界悉檀、第一义悉檀。在这边就讲说，这一切的对治，师父讲到沙悟净，这里面说从悟空看到种种的对治，对治就你明白他那个性中，所以因为你明白，所以你就能够还其本来面目，叫对治。但是它一定有个应机，应机要显现要在什么，在人，所以用沙悟净来表。对治为人悉甚解，戒刀圆具沙和尚，从此以后你在境界为刀削烦恼刺，叫戒刀圆具，它才叫沙和尚，它才是真正本来就是性起的横沙的妙德，你却打散了，变成了吞噬种种生灵、吞噬种种智慧的流沙，要把吞噬智慧的流沙，从此以后再来看它，就是根本你本来性起的恒沙性德。那和尚是什么意思？和尚又叫立身，力量的力，生命的身，和尚叫立身。沙和尚就是神沙性德立身之处，就叫沙和尚。这里面只有唯一沙悟净有受剃度圆顶，以人来表，以人来表。回首悟净性恒沙，到这里了，大家可以回首想想看，这个悟净沙悟净，就是本来的性中的这个悟净，在这个净清净当中，这个性是恒沙性德的。悟净不是要你体会那个人，是体会这个自性的那个清净，它作用当下是性恒沙的。你不认这个清净，所以恒沙的性用就变成了流沙。这回首悟净性恒沙，所以你懂得回首当下，它千登山千马功果佳。所以西天取经完的时候，如来佛要赐这个沙悟净叫做什么？叫做什么？这个金身罗汉是吧？啊，金身罗汉的时候，他就跟他说：“你登山千马，功劳不小啊！就是这一念心，从此以后为行者登山千马，登山就是为你牵引，为你开始导你行持，登山千马都要在这个木叉上功果佳。所以用权真性贯。”贯人伦，在大用体用现前处，在这个用中，你要全出它的真性时，它是什么？它是一切人伦之贯，人伦之首。为什么讲的是人伦？人伦当下就是一切万德庄严处。所以人这个字，在中国字来讲，叫做天地之德，阴阳之交。它是所有一切五行的秀气。人这边看它是一撇一捺，它就是一切性德以流演处。就好像镜子一定要镜体一定要镜色来现，所以一切大觉一定是在人间所现，所以一切诸佛人间成，人间是大觉的最圆明处，所以它是一定贯人伦。罗汉金身净无瑕，罗汉就是杀贼无身，所以罗汉的金身，你看到这个罗汉就是杀贼的金身以后，你会发现它本来清净无染无瑕。戒净和合自无真，你要真正知道这个戒时，它是和合，本来没有真的。所以整部《西游记》里面，沙悟净里面，沙悟净听说只有几句话，一句话是大师兄，师父被魔抓走了；第二句是大师兄，二师兄被魔抓走了，对吧？反正就是这类似的五句话啊。不跟会斗的就是谁？猴子跟猪八戒，他从来在中间呢。不掺和，表示调和，就是性境之中是调和，它不掺和的。
所以戒定和合自无争，你要真正戒定和合自无争，你可以看到心中在体在相还有什么，还有在这个活动，但是你已经戒定了，在用中你知道是戒定的体相中的最初那个体相现前那个鼓动，你会发现你就不会再起种种沉沦。所以它调理性动与性沉，性动与性沉，性动如猴子，性沉如猪，调理性动与性沉。僧家唯此失前路，一切行者就是唯此来失前路，就是戒禁来失前路。所以最后要讲说什么，以戒为师，是你的前路。西方早玄夜明灯，只要知道这一个境界，其实早就看到心性的西方。早玄夜明灯，早在你的黑暗长夜之中，这长夜漫漫当下，早就为你引起了种种照明，让你归家的方向。西方早玄夜明灯，就所以觉体还是不能离开事相的清净，事相的行持说正德的。所以千万不要说以为修行就不需要持戒，不需要持种种其他的这些行为，一定任何行为中都要非常。